大家好，我现在到著名的黄龙景区了。昨天玩的九寨沟，今天来玩黄龙，它俩离得不远，开车2个小时的距离啊。今天黄龙这里好冷啊，我都穿上这个戴帽子的卫衣了。昨天在九寨沟还是穿短袖呢。然后黄龙这里的今天呀全是雾，看那个山上。今天这里稍微下了点雨，那山上雾气笼罩啊，特别的鲜。去买票，谢谢。这个是售票大厅，看一下现在的门票是多少钱啊？门票60，上行索道80，下行的是40。然后现在是淡季，旺季可能又是另一个价格。然后60岁以上的老人是免费的。这个是黄龙景区的地图，我打算这样走啊，这里是入口，然后从这里呢坐索道直接到达山顶，然后再坐一小段那个摆渡车到达山顶，直接去看五彩池，然后从这边一步一步走下来，这样的话不会走那个回头路啊，而且所有景点也能转到。坐这个公交车去索道站。坐索道上山，哎呀，一个轿厢里面可以坐8个人，我们今天人少，只用了5分钟就到山顶啦。索道下来了，然后再换这个小车去五彩池，20块钱啊。如果是走路过去的话，要3、4公里呢。师傅，这个地方海拔多高？3400多。哦，那不是很高啊，最高点在3000。出发了，外面全是这个高大的松树，应该有几十年、上百年了吧。坐车到终点站了，哇，这个山顶啊全都是雾，仙气飘飘的感觉，看不到山顶在哪里，都被雾笼罩了。然后那个地方就是五彩池，海拔3500多米啊。我们看到这边山坡上有一大片黄黄的东西，这个是碳酸钙，也叫钙化体。它是怎么形成的啊？就是这边的水流当中含有大量的钙镁离子、二氧化碳，它在这个化学作用的情况下，就形成了碳酸钙了。这个东西1年呢才长3毫米左右，所以我们看到这么一大片黄色的这个地方，它有可能已经长了成千上万年了，才有现在的规模。我现在继续往上走，在这个山顶居然有一个寺庙，最中间写的黄龙古寺，这是个道教寺庙呢。然后这个牌匾很神奇啊，我们从这个侧面看一下，看它现在变成碧水空山了。正面看呢是黄龙古寺，然后再从右边看，它又变了，看现在变成什么？飞阁流丹，哇，这个字是怎么弄的呢？这么神奇，一个匾提了3种字呢。我就不进去了，现在继续去五彩池啊，还在那上面呢。现在爬到最高的位置了。这里是观景点，给大家看看这边最壮观的景色。哇塞，这就是五彩池，太漂亮了吧！我还是第一次见这种景色呢。它就在这个寺庙的后面呢。当初是谁发现的这里呢？这个就是最高的地方呢，海拔3576米啊。在这个地方呢，不能走得太快，也不能跑步，不然的话会有高反。刚才我爬这个栈道上来，还有一点喘呢。边走边和五彩池合张影。哇塞，应该在这个位置拍照。
这里更近距离的亲密接触啊！哇，真是不知道该怎么形容了，太美了，也被称作天上的瑶池。这里感觉像是一个梯田一样，一层一层的，但它都是碳酸钙，已经估计有上万年的历史了吧。看它在每个地方的颜色都不一样，那边的更深蓝一点，这边这是浅绿色的，那边还有点发黄。到秋天的时候啊，又是另一种颜色。也不知道是谁发现的这个地方啊，在这个山谷当中的最高处。现在到了黄龙的第二大采池群了，叫做针雁池。这个池子非常的美，哇塞，给大家看一下，看那些池子，看那个水多蓝呐，太漂亮了，一点污染都没有。看看这个近处的池子啊，这个小池子它水就不是那么蓝，但是已经有点带蓝了。那上面还有好多池子呢，太漂亮了，太壮观了，我不知道怎么形容。看那个就像一个一个的梯田一样，这规模也挺大的，一直延续到那边去。然后我沿着栈道再往那边走，还有好多。它这个池子里面，每个池子的颜色都不一样的。现在这里啊，一个人都没有，我独享这一片美景。这么近距离的观看这个池子，看黄龙归来不看池。这边有好几个池子里面没有水，然后我有个疑问啊，你看有水的那个池子里面水都是蓝色的，没有水的这个池子呢，它是黄色的。为什么这个水流进去就变成蓝色的呢？这是什么原因？好神奇呀！那个池子的这个高度更高，这碳酸钙能沉积成这种形状吗？就像一堵墙一样，感觉是人工堆出来的啊，真是不可思议。现在继续往下走，一路上有好多这个池子呢，规模小一点的我都没有拍。这边是杜鹃，花也蔫了。这边的栈道修得特别好，刚才下点毛毛小雨，现在也停了。黄龙杜鹃，这个地方长了好多的杜鹃，春末夏初的时候会开花，现在是不是已经开过去了？这是花骨朵吧？这山上好多杜鹃。这边的树上长了好多像柳絮一样的这个东西，看这个树上垂下来好多细条状的这个叫树胡子，有这个东西说明这里的空气非常的好。我上次呢还是在香格里拉的那个国家公园里见过这个东西，这是第二次啊，在黄龙又看到这个树胡子了。这个是半山腰的餐饮服务中心，吃饭的地方，现在也没有人在里面吃饭呢。我看疫情期间嘛，没什么游客啊。山顶好像没有卖泡面的地方，因为那个泡面汤不好处理，怕污染环境吧。这个地方有一个餐饮价格表，手抓羊肉68，老腊肉58，牦牛肉30，回锅肉30，酥油茶每碗20。青稞饼6块钱一个，然后还有土豆片啊、牛肉面之类的。现在到了明镜倒影池了，这个池子池面光洁如镜啊，水质清丽碧莹，周围的雪山、树木、云朵倒影在这个水面上。这里还有个小亭子，观景亭。这下面是一大片的黄色的这个碳酸钙，哇，这规模好大呀！全是碳酸钙沉积，这经过几万年
的演变也会变成这种池子。看那个上面也是啊，这么大规模吗？哇塞，这个山谷里面真空旷呢，从那上面走下来的。在这里拍张照吧，万一几万年以后的人，不小心看到我现在拍的照片，他们就知道了。哦，原来1万年前这里是这个样子的啊！看远处那个山呢，还笼罩在云雾当中。这个地方叫做盆景池，一个一个的这个小池子，就像盆景一样。小池子中还有很多的树、花，缩小版的盆景啊，放大版的盆景。这里也是很安静、很漂亮的一个地方。在这里静静的感受一下流水和大自然。这里有一个温馨提示，禁止进入钙化地带，指的就是这个黄色的这一片，就是碳酸钙。山坡上的碳酸钙延续到这里了，在这里形成一个小的瀑布。然后这个地方呢有一个洞，叫做洗身洞，洞宽1.5米，洞高1米，传说是有仙人在里面静心修养呢，所以叫洗身洞。能看到远处那个雪山吗？那上面还有雪呢。走到这里又看到一个瀑布，这2天在九寨沟和黄龙这里看了好多的瀑布，都特别的漂亮。这2天把我2年的瀑布都看完了，拍个照。前面马上就到景区的大门口了，这里又看到一组池子，也是非常美，叫迎宾池。正常步行的话，一进来景区就会先看到这个池子，但是我建议大家还是像我一样坐索道上去，然后走下来吧。如果你们是从下往上走的话，你看到的就是这种景象，就不够壮观。只有从下往上看，才能看到这些池子，特别漂亮。而且从上往下走也不累，也不会高反。从这里走上去的话，老年人我估计会高反的，因为海拔上了3500米了。这么好的景色，可惜没有人给我拍照，真是太遗憾了。大家好，我现在在四川，从九寨沟去神仙池的路上。这个地方太美了，后面就是大雪山，那边的雪山叫扎嘎雪山，这边的叫贡嘎雪山，太美了。这个藏区的蓝天白云啊，然后喝一口这边的这个叫什么酥油茶，哎呀，太棒了！我从下面开车上来的，走的那个28道拐，哎，往这边拍一下吧。一会儿呢，我马上要开车翻过前面那个垭口了，然后再拍一下这边，那个是我的车啊，停在那里。然后后面这里也有一个大雪山，这个叫什么名字呀？这个叫木叉。木叉。对。哎呀，这个雪山真是太美了，但是站在这里一点都不冷，不知道为什么，离雪山这么近也不冷啊，太棒了，合个影吧。OK。刚才我就是在这个观景台上拍的照片啊，这个观景台真是建在这个悬崖上，哇，也不知道当初是怎么建的呢。给大家看看它都修在什么地方。看这个路，一直绕到那里，然后又从这里绕上去，一直要绕到山顶才能翻过这座山，太厉害了啊！但是路况非常的好。真的，咱们国家的路修的是太好了，不愧是基建狂魔啊！在这个大山里面，能修出这么好的路来啊！好多朋友都问我往这边的路好不好走，真是太好走了。然后刚才让那个卖东西的他们帮我拍了个视频啊，然后不好意思就买了一罐这个牦牛奶粉，30块钱这一罐。有几个当地的牧民在那个观景台上卖这些牦牛奶粉啊，还是那个牦牛做的挂件、项链之类的啊。
然后还让我免费尝人家这个牦牛奶。哎呀，让人家帮我拍视频，我也不好意思啊。然后买了一罐这个牦牛奶粉，泡着喝吧。现在开车到垭口了，这个地方海拔是3688米，那个山顶上的海拔应该是4000米以上了吧？哇塞，穿过这个垭口啊，对面还有好多雪山呢，这边也是有一大片雪山，这上面还有一个观景台呢。哇，这个地方景色真美啊！一会儿再开车从这边下去，看远处那个山啊，太漂亮了。这个景色真是太棒了，蓝天白云、大雪山、草原、森林全部都有。我发现一个超级美的地方，就是我对面，看那个山顶上就是积雪啊，山脚下呢就是岷江水，江边就是一个村庄。哇，这个村庄太会选位置了！哇塞，这个美景，这个层次特别的分明啊，特别的立体。雪山下的村庄，漂亮吧？大家好。看我现在在哪里？岷江源，这里是岷江的源头啊！哇，这里海拔也不知道有多少了，特别的冷。现在这里呢是岷江源国家湿地公园，带大家在这里转一转啊。看我身后这个小河流，这就是岷江的源头，就从这里流下去的啊。然后去后面看一下，那后面全都是大雪山。沿着这个栈道啊。我带大家看一下岷江从哪里来的，然后又流到哪里去了。这里有一个介绍，我已经看完了，现学现卖，给大家简单说一下。这个岷江水呢，全长700多公里，就发源于身后的这个大雪山上面。山脚下呀，就是一大片的沼泽地。它在这个沼泽里啊，形成了小的溪流，然后慢慢的汇聚成这种小河，流下去了。它流经了松潘县、汶川、都江堰，然后是乐山，最后在四川的宜宾汇入长江了。这条河流它发源于四川，流经也全部在四川的境内，所以它是四川的母亲河。而且四川之所以有天府之国的
这个称号啊，也全都依赖于这条岷江。大家知道，自从凿了那个都江堰以后，把这个岷江水引入了成都平原，所以成都平原才叫做天府之国啊。现在国家在岷江的这个源头，盖了一个这个自然保护区，那边还有科普馆，但是现在疫情期间关闭了。现在这个沼泽区啊，全部是自然保护区，那里面是进不去的。我沿着这个栈道往前面再走一走，看一下啊，看那后面全都是大雪山啊，那个山峰不知道有多高呢。这后面就有一个雪山，山顶上也有雪。看看这个岷江水啊，在这里的时候比较浑浊。这岷江的水量是非常大的，它的水量呢是黄河的接近2倍。这里的水量就已经挺大了。大家别看它现在就这么小啊，它是这个沼泽里面有好多条小的河了，最后它们就汇聚到一起了，一起往下流。我突然之间有一个邪恶的想法，如果我在这里撒泡尿会怎么样呢？太邪恶了。岷江在历史上一直被认为是长江的源头啊，一直到那个徐霞客的时候，徐霞客通过实地探访，他才查明了，那个岷江不是长江的源头啊，那个金沙江才是长江的源头呢。上次我在宜宾的时候已经拍过视频了，在这里再合个影吧。这里真是太冷了，我要赶紧开车下山了。车停在这里，这里有一个旅游团呐，然后这里有个九寨沟的这个字，可以拍照打卡。哇，可以看到山顶有雪吧？那个雾散开一点点了。这里是九寨沟和黄龙的分界点啊。从那里沿着国道开车过来的。离那个岷江源也就2-3公里的距离吧。现在又到了这个了，叫公杠岭，这里就是九寨沟县和松潘县的交界处，这里的海拔3690米，所以说那个岷江源的海拔也是3600多米左右。黄龙景区在松潘县呢。然后这里呢，居然还有一个机场呢，叫做九寨黄龙机场。哇，这里有几个骑摩托的人，这个天气骑摩托冷死了。对面的雪山也都被雾笼罩了，完全看不到山顶。这是高山草甸的风光，在这个地方确实不能跑，不能剧烈运动，不然的话真的有高反。这条路一直沿着就走到那边去了。大家好，我现在在四川的若尔盖大草原，今天到这个景区玩一下，叫做黄河九曲第一湾。黄河在这里拐了第一个弯。哇，这个大草原上好冷啊，现在有点下雨了。现在门票是105，自己开车进去，开车进来了啊。一会儿呢就要爬到那个山顶，是观景台，看黄河的第一个湾。那边呢是坐电梯的走廊，这边有个木栈道是纯徒步上去的。105块呢是坐电梯的门票啊。现在继续往前开，这边就是这么广阔的大草原。这个电梯修得挺壮观的吧，叫天边云梯，落差158米呢。光坐上去都要15分钟。哦，它这只有上的，没有下的。下的话得走路走下来，还是坐上去吧。如果爬那个台阶的话，爬上去就高反了。这个电梯盖得不错啊，有底儿，有这个玻璃观景的，风吹不着，雨淋不着。坐电梯到了观景平台了，这里的海拔3610米，黄河九曲第一湾，有一个望远镜啊，可以看风景。很小的一个观景台，哇塞，从这里看看风景吧，
真开阔呀！这就是著名的若尔盖大草原。那边是走上来的那个步道，视野真辽阔。然后这个地方还有一个这个小房子，这里面也可以观景的，进去看一看。这里面也是一个观景台，这里呢还有商店，可以买点东西吃。现在去2楼看一下，楼上也都是观景台，一共是3层，就是这样的，3层也一样的。从这个门出去啊，就是观景台，可以围绕着它转一圈。哇，风好大，360度无死角的看风景。哇，带大家看看这个黄河吧。那边弯弯曲曲的，那个是从那里流过来的，流到这里以后，继续往那边流。这个地方就是拐弯的地方。然后我们看远处呢，有一个城镇，那个是唐克镇。从唐克镇也过来一条河，叫做白河。白河流到这里的时候，就汇入黄河了。所以我们看到这里有好几条河呢。这个白河呢，在这里又分开了个岔。分成2条了，汇入黄河。黄河在这里转了个180度的弯啊！一会儿我要不要从那边走下去呢？那下面呢是一个寺庙，金光闪闪的啊。这边有几个寺庙里的小孩穿的这种僧人的衣服啊，在这黄河大拐弯的地方吃个泡面啊。这里特别冷，吃个泡面暖和一下。我穿的衣服比较少，就这2件，人家都穿的羽绒服呢。本来想在这里飞一下无人机的，但是这山顶上风特别大，我怕把无人机刮跑。这个地方啊是欣赏日落的好地方，但是今天是阴天，没有太阳，刚才还下了点小雨呢。高原上的天气非常多变，因为它那个电梯是没有下行的，所以我现在沿着栈道从另一边下去，这边的风景也不错的。到了这边稍微低一点的观景台了，今天我又包场了，没有人。从这里呢可以看到山脚下那个寺庙，哇，好壮观吧！全是金黄色的屋顶，也不知道是不是金的呢，反正是金光灿灿的。在这个地方有这个藏族的寺庙。君不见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奔流到海不复回。天下黄河99道弯，这里就是第1弯。现在又开始下雨了，我要赶紧下去开车走了，去若尔盖县城啊，今天晚上住县城，然后改天去朗木寺，再去甘南，一路开车去新疆，就是这样了。对了，有一个知识点忘说了，这个黄河的对面就是甘肃了，属于甘肃境内了。这里的黄河就是分界线，再往远处不远的地方就是那个青海了。这里是3省交界了。这里有个中国地图，从地图上看一下黄河大拐弯的这个地方，就是这里。看黄河从这个青藏高原发源了，一路往东流，到这个地方的时候，突然就折向西北方向了，在这里转了个180度的弯，然后再流到甘肃、宁夏、内蒙古，这是河套平原，这晋陕大峡谷，然后在枫林渡这里又转了个大弯，流的渤海。这就是黄河的一生，它全长5464公里啊。我前面走的是一个房车的车队，哇，一共是8个房车呢，太潇洒了，人家这个才叫生活呢，开着房车到处玩。这个就是著名的若尔盖大草原了，非常的辽阔。草原上呀，有成千上万只牦牛在这里吃草，一头牦牛能卖1万块钱。大家看看这草原上
散落的多少钱呢？经过一个观景台，若诗若画若尔盖，若尔盖大草原一望无际呀、哇，太辽阔了。这下面有条公路，蜿蜒曲折的到那边去了。刚翻过那个垭口，3600多的海拔，这个地方，大家都停车在这里拍照啊。现在我到了若尔盖县城了，又开始爬山了。我要爬到这边的山顶去俯瞰这个县城，马上就到山顶了啊！我就喜欢登高望远。哎呀，可是在这个3400米海拔的县城，爬山好累呀。这个观景台全都是用石头建成的，就地取材啊，各种不规则的石头。哎呀，快到顶了。这上面是一个观景平台，从这里给大家看一下若尔盖这个县城。哇塞，一览无余，视野真开阔呀！这个县城海拔3400米，人口呢一共8万人，但是94%啊都是藏族人口。看那个远处连绵不绝的大山，一望无际的草原。哇，大家看这个天上的云好厚啊，站在这里感觉这里和天空好近呐、感觉我一伸手就能抓到一朵云。这里的房子也都是藏族风格的，然后这个城的外边一圈呢就是国道。哎呀，太壮观了。当年红军来过的地方啊，爬雪山过草地，草地指的就是这一片的大草原。大家别看这个风景特别美啊，等你到了草原上你就知道了，那个草原全是湿的，草里面都有水，脚一踩到草原上，那个水就渗出来了，把你的鞋全部打湿。而且这里的温度很低，现在都6月份了，温度呢白天才10度，挺冷的还是。然后这个高原天气也很多变，一会儿乌云，一会儿又有太阳，变得非常快。而且这里高原缺氧啊。这个县城没有太高的楼，一般的呢就是3层左右，稍微高一点的6、7层，再没有太高的了。房子盖得五颜六色的，还挺漂亮的吧。然后这里也有很多那个蒙古包之类的，酒店也非常多。你看这个地方呢，有那个星空帐篷，晚上可以看大草原、看星空的。我现在走下去，带大家在这个县城里转一转啊。从山顶的观景亭下来了，我的车就停在这个路边，这里随便停车的啊，然后也不用停车费什么的。这个县城比我想象中的要繁华很多，道路两旁都挂满了国旗啊。然后这里呢，这些路牌呀、商店的名字呀，都是汉语和藏语双语的。因为这里是藏族同胞，占90%多的这个县城呢，挺繁华的吧。然后县城里呢，还有那个共享电动车呢，你看，这个我没有想到啊。然后也有出租车，但是这里没有公交车。这里的汽车还挺多的，这马路边找个停车位也不是那么容易的。这马路两边全都是商店，还挺繁华，卖各种藏族衣服的。然后这里也有好多的藏餐馆，但是我吃不惯藏餐，我吃的是麻辣烫啊、冒菜之类的。你看这个停车很有意思啊，这边停的都是汽车，这边停的都是3轮车，很有默契。你看看他们这边的人穿的都挺多的吧？这条街更繁华，停了这么多小黄车呢。哇，这说着说着又下开雨了，天气非常多变。这些门店都开着呢，挺繁华的啊。然后这个地方呢是旅游集散中心，有客运大巴车呢。这个就是乡村的客运车，跑这些乡里面的各个乡村的。出租车也挺多啊。
我看到一个圆通快递的小车，快递也可以到这里的。然后看前面这个路上的招牌都是竖着的，挺有特点啊。这里还有一个振兴鸡排呢，终于看到一个连锁的快餐了。对面这一排商店全都是卖牦牛肉的，这里的特产牦牛肉。我们看一下这边的房子啊，是不是藏族风格呢？虽然也是这个砖头盖的，但是它这个装饰的样子是藏族的风格。这个窗户啊、窗眉啊、屋顶啊，还是这个颜色啊，藏族风格浓郁吧。晚上住在县城啊，我的车就住在这边吧，带大家看看这个住宿条件怎么样啊。这是昨天在若尔盖县城住的房间，一个观景的大窗户，从这里望出去就是大草原，太棒了，这个景色啊。今天是有太阳的，但是也挺冷的，只有10度左右白天。看远处呢还有黑云呢，前面就是国道。昨天开车过来，一路上全都是这个大草原，景色特别美。前面那个山头看着不怎么远吧，其实跑起来应该还挺远的。我的车停在这里。晚上这里挺冷的啊，那个开的电热毯，电热毯调到最高。在县城买了点香蕉吃，6块钱一斤香蕉。看看卫生间，还不错吧，很干净的。100块钱左右啊，这个房间。一群牦牛。你好，一头牦牛能卖1万吗？差不多。哇，你这就是10几万呢，太有钱了。大家好，我现在在四川，今天到这个景区转一下，叫做嫩恩桑措景区。它的汉族译过来啊，叫做神仙洗澡的地方，也叫做神仙池。门票淡季50，旺季100。带大家进去看一看啊，离九寨沟不远，景色也是特别美。走。这个神仙池的景色也是非常漂亮的，它既有九寨沟这样梦幻的海子，也有像黄龙那样就是五彩斑斓的池子。它集合了这个九寨沟和黄龙的精华呀，非常值得一游。那么为什么它这么漂亮的地方知道的人却很少呢？我估计就是被九寨沟和黄龙的名气给盖住了，因为前2个景区实在是太有名了。真的不是我军太弱，而是敌军太强呀。今天就带大家看看这个神仙池啊。从入口一直走到这个仙女桥了。坐电瓶车的话也是在这里下车，然后开始徒步了。这里有一个地图，这是入口，这是仙女桥，然后要一直往上走，一共是5公里，来回5公里啊。我不知道我能不能走完全程。从这条路上去，这边下去，不走回头路。好，现在开始过桥了。这个水啊不是很清澈，黄黄的。过了河全都是爬山路啊，好多台阶呢。在高原地区，我很不想爬山啊，太累了。但是这边没有汽车能坐到山顶的。像黄龙的话，可以直接坐电瓶车、坐缆车到山顶，然后走下来，那样就不累啊。这景区里的树是真多呀，而且都是几十米高的这种大树。走在这树林间也不晒啊，晒不到，空气也比较好。走到第1个景点了，叫水帘洞。就是后面这个水流比较小啊，后面这一大片黄黄的都是碳酸钙，跟黄龙那边的那个碳酸钙一样的。水帘洞的下面都是钙化柱，上千年了才能形成这个规模呢。
这个是水帘洞的上方，这一大片的黄色的碳酸钙，这都是水流形成的。在这个地方呢，有一个神泉，这上面有介绍啊，它从那个泉眼里引了一条这个过来，流到这里了。这个泉水呢，对人体有益，它喝起来呢清冽甘甜，生津止渴，消灾去痛，明目提神，有很好的保健效果。哇，这么多好处呢吗？那我也要喝一口啊！我尝一下啊，这个水啊特别的凉，太好喝了，天然矿泉水啊！又到了一个景点，这里叫做瑶池。哇，就是身后这些小池子，就像天上的神仙瑶池一样，确实是好美呀。这里跟黄龙的那个景点就很像了啊，但是这个池子里的水呢，没有黄龙那边的水蓝，这边是浅绿色的，黄龙那边的是深蓝色的。沿着步栈道往上走，现在又来到一个景点，叫做青龙海。这里的海拔2933米。看这个青龙海漂亮吧？感觉很像是九寨沟的水呢。这边是蓝色的，这边是绿色的。水里面呢，很多倒掉的树木，一整棵树就倒进去了，时间长了就被钙化了。哦，我知道它这个水为什么呈蓝色了，这是倒映的天空的颜色。但它这个绿色是怎么形成的呢？是不是倒映的周围的树木的颜色呀？继续往前走啊，还要爬山呢，都是台阶。从这个角度看一下青龙海的全貌，这个倒影实在是太漂亮了。哎呀，这个景色好看，路难爬呀，太累了。现在又爬上了一个景点，叫做莲台彩池。看下面这些池子，碧绿色的池子。这里有一个观景台，走到那上面去看风景。哇塞，这里的池子也太绿了吧！一个一个半圆形的这个小池子，好想进去游个泳啊！站在这上面观景，回看一下这个美景。哇，莲台彩池叫，这里就有点壮观了，这个景色啊，非常像黄龙了。然后再转到这边也有，这边的池子就小一点。太棒了，这么累也值了啊！看到这个景色，又往前走了一小段，这里呢有一个仙女池，这里传说是仙女沐浴的地方。哇，果然是好地方啊！仙女真会挑啊！这个池子冷艳清丽，不染风尘，它叫做嫩恩桑措，这不就是这个景区的名字吗？哦，这个景区是以这个池子来命名的。景区里今天也没啥游客啊，我又包场了。现在又来到一个海子，叫做神蛙海。传说这个海子周围有很多的青蛙，青蛙的叫声就像弹琴一样，很神奇，所以叫神蛙海。这个海子里面，大家看，有一棵树掉进去了，这个是人工推进去的嘛？你看这个树根的地方被切断了。然后这边还有好多树，也都是机器切断的。看这个，这湖里面的树，它不是说自然倒进去的吗？是人为的吗？谁给解释一下呢？在这个景区里也看到好多这个厚脸皮树，它的树干是红色的，它一年四季都在不停的蜕皮。你看这个树皮都裂开了，没过多久它就掉下来了，然后继续长新的树皮出来，挺有特点的啊。现在到了摸浮洞景点了，这里挂了好多的经幡，
然后从这里开始啊，就分了2条路，一条是往下走的，还有一条就是往上走的。建议体力不好的就别往上走了，因为上去1公里啊，全都是台阶，而且上面的风景并不是特别的出色啊。看摸浮洞这里，上面只有一个就是小的瀑布，从这里开始就往回走吧。我从这里走上去，替大家看看上面的风景啊。哎呀，1公里的台阶，又走了好多的台阶，现在来到了一个景点，叫做万城滩。这个地方呢，就是含钙量非常高的水流过了以后，这个钙就沉淀在这里了。这里面的钙非常多啊，大家看这个水池子里面，哇，这里面本来是一棵树的，这个钙完全把树都包住了，这就是一个钙化的滩。这里的水含钙量这么高，那么我如果喝这里的水的话，会不会补钙呢？缺钙的人多喝点这的水吧，喝了这的水以后，腰不酸了，腿不痛了，爬台阶也有劲儿了。我刚才喝的神泉的水，它是从一个洞里面流出来的，是经过过滤的，已经含钙量很低很低了，他们本地人也喝的。终于爬到最高的地方了，这个叫做莲花台，因为从空中看，它就像观音菩萨的那个宝座莲花一样。哇，看远处那个雪山，山顶的雪不是很多，这里的视野是一下就开阔了。然后从这里呢，有一个小型的瀑布。哎呀，最后这一段台阶累死个人了。山顶上就是这个景色，可以看瀑布，可以看远处的雪山。如果大家不想爬的话，从摸浮洞那个地方就不用往上走了。好吧，这个景点就拍到这里了，拜拜，我现在要下山了。